我要让全天下的女子都要拥有美丽的权利。好骄傲的性子！这位公子，这相貌也太出众了。放肆！你这个女子竟然敢无视本王！嗯， 我堂堂颜大小姐，你有岂能与我相提并论？但是霓裳的想法和技巧更胜于丑。你等将来我去谢家提亲，我们苏谢两家联姻在京城一定能成为最大的商户。你笑我，不要脸！不要脸！本人我不也是玉树临风？ 风流倜傥吗？我说的实话，要我做呀！真的呀？想我了吗？这是摆明了要和本官作对，绝对不拿他妥协。把他给我拿下！本王在此，谁敢无故拿人？啊！你怎么了？胸口好痛啊！